发指定对战平台。就像我们在画面上看到的这一位就是张志涛，而刚才看到那一位是盛佳，两位选手之间的对战啊，是 Human 对战 Ok， 也是冠军与前三的争夺。看一下在 TS 上双方的出生点位，十点钟位置紫颜色的人族 UST Secret 张志涛，右下角四点钟位置灰色的 Ok， 来自 CA 春战队的小白。小白的这个小苦力是晃悠了一阵子才放下自己的这样一个病，但这个病的位置就还是有待斟酌吧，因为他造的好像完全不具备被自己地洞保护的这样一个机会啊。关键地洞有点太靠里了。对啊，你要知道病他也是赢啊，就你得保护一下他嘛。就是啊，他也是想活着的。而这边人类的建造格局似乎还这是一个中规中矩，非常标准的 Sky 流的开局，上面留了一个进气口，这样的话对于他来说前置的负责面数量会稍显的有一点少，以和对方的焦灼为自己的主要战略目标，但是他忘记造大法师了，这个我就不知道是个什么的一个情况。造起来了，就跟那就稍微晚了3秒。对，这就很明确的说是忘了。看看另一边的选择，应该是剑圣，你看还是选择了先知，好的。而且他也是悟出来了，自己的兵还是一个营，需要保护一下，所以说再造一个地洞。这边是用一个地洞，那这就感觉有点像前面那一盘的娜迦和恶魔啊，这两个人互相保护，有可能就互相挂掉。对的。虽然说地洞啊，兵能够承担一部分的防御值，但是地洞还是太过脆弱，还是应该。但是你前面还是应该再放一个建筑，这个位置，在这个位置还是要再放一个，应该有一个商店，但是还是没能，就关键还是有点太靠外，过于让对方把自己的就对方想要进来打你很简单，想要退出去也很简单，那这样的话对方进攻你的欲望就更为强烈，所以说这个地洞应该，我觉得在稍后的比赛过程中比赛焦灼点，放在一个很容易偷的口袋里，而且又是一大堆钱，你说我偷好还是不偷好？我本来不想偷的。对啊，真的不想的，不能怪我，不要逼我，你千万不要逼我。很多小偷都是被逼出来的，你知道吗？你懂得这个道理吗？我不想偷，是你们逼我的。对啊，前阵子看个电影《Jumper》，就是他就路过了银行才想起来的呀，才想起来抢银行。好。博到了一个进化，点出这个。但是我们看到 ，OK Secret 这个真的是顶着 US 在对标吗？这真的顶着 US。其实现在这个年头啊，就通过元素来引人家这个电钻什么一系列打法，这应该是已经很成习惯了的。就他好像对电钻没有什么欲望和理解。看一下这边，电钻与我无关吧。那这边应该能赚到一个元素，但会不会送到这个？赚到了啊！是通过第二次招狼，而且得到这个元素的4点经验值。从前期的火拼上面来看，是小白获取了一些先机。就很大的信息啊，首发先知啊，这些狼其实是还是进攻攻击力还是蛮猛的。对，这边小白是发生比较重的失误，上这个两只狼都在追赶同一个农民，这样的话是分担了，就两个狼互相在那边砍，因为狼的这样碰撞体积其实和牛有点大，敢从节奏上面挺像。这只狼要赚到了啊，对，白赚3点经验，再赚这一只狼的话啊，并没有赚到，被魔法塔所打。刚才说的就狼的互相卡会让他们没有办法输出最大的火力，狼本身上的攻击力是非常非常高的。哎，这个狼很嚣张啊，在你家门口练掉你的点，打掉那个带宝怪，这样的话人类其实也没什么欲望再去练的。不过对大法师来说，练掉的话啊，应该是有机会到三啊，有机会到二。哎，又是一次奇迹！哎，小白浪费了一次大好的机会。刚才是四个兵全部站在了大好的侧面，有机会进行一轮骑射，让他很伤，很伤。对，刚才那一下大法是可以会废掉不少的血。哎，又回来了。大家都是召唤物，当着你的面，玄素上去补刀补一个。当着你的面啊！对，你练怪，我练你吗？哎呀，玄素自己挂了。玄素说：“我的命不多了。”让我把下面这句话我老了说完。我只是想补一下刀。哎，可怜。哎，可怜了。还想找机会。哎呀，满地图的召唤物啊。趁机还想摸一摸这个先知，但你们这个 Footman 是没救了。这个先知也很危险。大法师绕过去买一双鞋，等会想带先知走了。这先知在这边100%要点回城了。买一双鞋，你看一下对方，对方有鞋，好把回城点出来。哎，这还说不好，他如果。哎，还是在搏对方的失误，想临走前再带一个怪的经验走，想带一个机甲啊，机甲来不及走吗？啊，真的是，还能再很贪心，很贪心，好的，漂亮，带走了，带走了，刚好没带走，哎呀，带走了，带走了，好的好的，这个运气非常非常漂亮，就光头最后一次攻击是刚刚好够那个数字。那这一下其实在战略上的角度来说，对小白来说是占得了不少的先机，只是刚才最后这一下，这点回城这个有点就不必要。
当然他不是说他在里面闷死不必要，而是说他在一早就可以选择往家中这个方向退，而不是往里面走。甚至还满足查了个药膏。哎呦，看到这么多虚幻物，我真的觉得这个虚假的世界啊，满地图都是假的，打人也可以打人的。哎，好多的农民啊，血元素，血元素来了。这血元素好像就很废啊。我觉得血元素在这种练级的时候啊，其实人类练级为什么猛，就是前期有水元素啊，你可以直接吸收很多怪的输出伤害。可是在这个时候，我真的觉得你来干嘛？对啊，好不容易跑上来打两下，我又要走了，让我留下最后一句话。这个时候，这个黄皮是非常的关键，一个黄皮在就是啪，那是啪，啪，对啊，对，啪一下就没了。他的巨蛋刚好可以秒杀狼，重新召唤一下狼，好的，但是出来还是啪，就这个啪，哎，啪。上来，这黄皮大哥，你忘了你自己生来是干嘛的吗？对啊，黄皮大哥的职责就是驱战狼啊，对啊。对啊，你要瞄准你的目标去的呀，狼是你出生的意义。哎，这个大好机会，可以秒杀这个农民呢。刚才还是在选择追对方的这个黄皮，这黄皮也算完成他历史使命了。但对于这个 Sacred 来说，前期啊，哎，刚才应该是回头双线，刚才是杀到一只狼，对，这样的话是大法杀到三级。那对于从战略角度来说，又是回到了 Sacred 这一边。这个人口怎么知道那么难看呢？难看，能用就行了，好吧，实用。太难看了，太难看了。对啊，就实在接受不了。你知道有一种称号叫"狗窝人族"？这样的。嗯。这狗窝人族也是蛮有威力的，哎，招了猪。看一下这边有没有鸟巢兽族啊？鸟巢兽族这边造的还是很飘逸啊，加以呈波浪状。飘逸雀巢。丢。想走飞龙，你知道有一种东西叫燕窝吗？这样的，我明白了。想走萨满加飞龙的组合，萨满的单体驱散能力相当之强，可以说对于对方的这些就召唤物的压力是非常的大，但是它的群驱能力非常的弱，所以说对于对方的状态魔法能力就非常弱，比如说对于减速，但是呢，对于对方的召唤物压力大，就此消彼长嘛。个人还是比较建议出白牛，看来就是他，就你逼人家干嘛了？我发现这个兽族选手啊是。完了，你看这个地洞让我们说中了吗？哎呀，他前面打选择先打这个飞龙，差不多，飞龙被秒杀了呀！哎呀，居然没死，这个飞龙运气非常的好。但我们看到萨满的魔法值本身非常的少，不具备和招人家降的能力啊！哎，这个飞龙居然就飞跑了，就是回到主战场这边，第一时间想杀这个绿皮，但是并没有杀到，双方这边想杀这个 Grunt。啊，这大法是有些，所以说西曼好像死不掉。这水元素你倒是干活啊，谢谢你了，大哥。水元素的出生就是等待死亡。下了一个 ground， 这边想回头应该要驱一下这只猪吧？有没有驱？还是想硬打？哦，召唤上想围一下兽王，围掉了，有找机会破这个萨满的口啊！哎，他打狼居然在，哎，幸亏的。哎，你要破口，你要硬把，哎呀！啊，还是成功杀。哎，这边没死成，自己补刀。怎么会这样？并没补刀。然后再找机会杀这个萨满，如果能杀这个萨满的话，还是赚的。啊，有机会杀！哎，这边操作又发生了失误，他居然在那边点先知这个蜘蛛。啊，波特曼上去摸了一下，但萨满可以还手啊。萨满还手还有机会。哎，还手！你们两个都是残血，哎，打他，不要怕。哎，一起死。哎呀，就好惨啊！我骨头比你大一点。你一个战士居然被人家法师快头小，这真的不要活了。就你要是你拿战士对吧，你拿把剑去挡人家一下，人家拿个法师袍拿下来捶你脸，把你捶死了，这你说你要不要画。这个飞龙是出去转了老半天，终于是又回来能够涂一下药膏了啊。刚才这边的狼也是被再一次召唤出来，随着火枪男女巫的逐步增长，这时候如果没有办法能够把兽王把牛头练到三的话，战局将会非常的难的发展。但是我们看到从现在来看，牛头离三好像距离还不远，对于人类来说就是非常迫切的需要一张群组，已经是买到了。这个时候看南巫专在给选素加血，这个时候大法师是老大不加血，你居然给老大的小召唤成小弟加血，就第一时间就选择把火力输出在大法身上，这时候居然逃拉个南巫上去给他加血呀。现在先知想用闪电链了，大法师要死啊！点出了这张群补点的太过浪费了，又在想什么啊 ？Secret， 两线在进行着练级，牛头已经到了三级，现在的小白机会非常的大。这个狼也是，哎呦，15滴血逃掉了。刚才这一下绝对是只能怪在自己的男巫的身上，一直都没有再给大法师加血，给对方非常多的机会。48人口，44人口 Secret， 另一边是47人口的小白。
小白这次发生了一个比较大的失误，天使先知并没有能够在远离的位置，只是现在的小白这次非常惧怕对方的一个状态性魔法，就是说白了惧怕减速。这个终于他其实是想要电盾的，只是刚才那个点他不知道怎么弄电盾出来，这边不小心弄出来了，哎，这边把怪烫死 了，又烫死了一个，哎，好大的电盾，好大只，就因为猪的脖子比较粗，其实你知道，其实是因为猪没脖子了。你刚刚把人家烫死呀？这样的话，哎，这，哎，又一次是白白是送掉自己的一个男巫，哎，且男巫并没有升级他的专家级技能，这样的话还是对于对方的狼没有什么太多办法。这边是建造了龙鹰来限制对方，这边这个啊，我就说他家里这样难看吗？狗窝人族把自己家里的封死啊，这破法就出不来了，不可能这个时候去买个飞艇专门用来接他的呀。但这个龙鹰还是能够很好的限制对方的飞龙的。这边这个男巫可能又要被偷掉，这猪倒是招啊，240个魔，大哥。大哥，你叫兽王。猪王。大哥，魔法满了，大哥。好，让他招吧，他会招的，相信我，他会招。5、4、3、2、1，满。哎，压根又没注意到，我跟你讲。啊不。而且他身上带了一个这个东西，就效果也挺差，就抗魔33没什么用，即使补充，而且人口有人口并没，终于是补了上来，这个破法还是出不来啊。龙鹰一个人啊，终于找到机会出来了，就是造兵147块钱，他刚才钱干嘛去了啊？是购买了群捕和无敌，啊，终于想到卖掉那个33了，但是很长段时间，现在兽族的练级非常的爽呀，就人族的整体战略上面就是零蛋。这可以说是零蛋，完全被兽族掌握了这整场比赛的动向。我可以看到反复的练级，那兽王马上就要兽族马上就要进入到一个4/4的双英雄配备，两只闪电链配两只冲击波，这个效果会非常非常的好。你看转了一圈总是转到没点的，因为这哎侦查真哪里有侦查啊，终于在这边得到一个非常极品的宝物啊，吸血光环。吸血光环能够大大加强自己部队的战场存活能力。好，这边我们看到牛头脚踏吸血和耐久，哎，这边网了，啊，还好反应过来了。这个你看，这个好快，瞬间秒杀呀！这只飞龙，那两个龙鹰稍显有点多，而且就萨满对于召唤物的驱散能力确实是非常的就不够啊。这边非常爽的一次群杀魔法，但是断伤其实是不如断其意志。我们看到这边损失的单位数量是0啊。在亏在这边，一张群捕爽过自己的所有部队，几乎都恢复到了一个满血状态，但是牛头一直在找机会，这个机会非常的好，冲击波。好，这冲击波躲得非常漂亮，只有两个部队受伤，对，这样的话小白一下子就降到46个人口，而另一边的杰奎依旧是保持52人口。杰奎他的决战操作非常不错，他也是顺利进阶到了职业选手的第一阶段，就是操作会反转。哇，这个冲击波非常的爽，刚才那一下是等于全没中，这次等于全中平衡一下，各中50%，这龙鹰要挂，这个龙鹰有没有保护一下，这个男巫一直在加血，男巫的加血能力非常的强啊，哦，伤跟加真的就只是差那么一点，这边兽王是有机会打拿掉一个狼骑的王，那这个兽王是没什么救了啊，直接是一轮骑着就带走了。这个克多攻击力也很可观，对于 Secret 来说人口一下子降到了34，就是刚才那几秒钟里面部队瞬间损失完毕，关键在于那一个冲击波。那这样的话我们看到 Secret 打这边应该是到了强弩之末，这张回城也是白买，并没有为自己部队提升太多战斗力，这样的这些召唤物并没有把自己的火力倾斜在重甲或者说五甲的怪对方单位上，而是在打狼骑和英雄。我看到这效果真的是非常的差，在战场你打英雄没前途，除非把他秒掉，对，要打英雄你就必须得直接能打得死，打死能扭转战局，对，这边再找机会 WC 强行秒大法师，但是大法师在想在回城前再多杀一个，他想跑，哎呦，这边差一点点，冲击波跑得有点慢，哎，他还回来啊！我们现在看到魔兽八强啊，加场的结果已经出来了，卢小龙战胜了赵强，周洋战胜了郭运涛。那么在这场比赛之后呢，我们所要给大家带来就这场比赛的胜者对战，跟他同在上半区的胜者卢小龙。好，继续来看我们这边的主战场。这人类的这个阵地战能力还真挺可爱。啊，这边吃了一个进化，有机会想要电大法师，回城，哎，回头摸一下他进化呀、啊。对，女巫是反应过来了，但是没摸出来，哎，这个操，啊，是摸到了，这边又有机会下个 ground， 哎，这一波之后，小白倒是被打到了30的人口，啊，小白被打到25了已经。兽哥这个就小残局啊，打起来还是挺难打的，两个人就挺莫名其妙的，很友好的把人口再次回归，但是五级的兽王就意味着在战略上面来说还是占得了一个绝对的先机。
现在这也是马上就能够达到五级，这样的话对从战略角度来说，对 Secret 是一个全面落后的状态。你一个主英雄还会更加副英雄一样，哎，而且兽王现在还有牛头现在还有大血瓶一个，吸血光环装备极品啊，那他为什么不去炼狱级把自己的先知炼到个五呢？牛头还在上面分金，也没牛头这先知就能到五了，但有了牛头先知就不能到五，得到了一个。对啊，牛头你现在练没有意义啊，牛头让开啊，先知到五啊。啊，还有一个点，那这样的话还是有机会。就帮助练级加速了。对啊，因为他这个光环效果还非常不错。哎。哎呀，这个电盾。这个电盾。我去烫谁呢？烫谁好呢？这时候不需要烫了。烫树好了。哎，升级了，到五，双五。对，你要知道树只能导电，但是树不怕被电。双五。虽然说，哎，这边书可以吃一下的呀。对，这都可以拿。他把那眼睛是交给了对方。他们这个牛头非常恐怖啊，1200 HP， 405的 MP， 攻击力也是达到了非常恐怖的67点。你有见过一只牛是人的吗？真的是牛啊！你要说牛头，你是牛吗？牛头是牛啊！对啊，这个牛头是牛，超牛，牛牛，有点像恒源祥广告。牛牛牛。很牛的一个牛牛，哎，好大两只狼。对，这狼是狼呀。这狼，哎呀，两个狼过来，这农民就挂了，差不多这边，哎，有驱散了就不一样了。哎，再去一个，哎呀，只能去一下。好大的狼怎么就变成这样了？好大一只狼，狼来了，还手还不过呀，加血啊你倒是。给自己加血，哎呦，加回来了。哎，他当时很。就关键心有余悸，还好能给自己加血，还好能加血。就关键是这支人类的部队啊，它的阵地战能力是很强，但是一旦对方的英雄等级上来了，就变得很不强。小白现49啊，人类现在43 ，Secret 43，冲击哦不，哎呦妈呀，爽！漂亮。第二个波就带他全家走了，一张群补，但是效果就群补能补的血，还不如冲击波能伤的血。就是现在我波，哎呦，漂亮。一个农民，六个法师全部死光，还差一个波就圆满了。关键这个男巫挺讨厌的，老给他。哎呦，就是现在，我波，哎呦，看这块区域，一片雪啊，这块的土地会很肥沃。这样的。这科多，你倒是吃啊！哎呀，科多居然被强行被召唤物给点死。刚刚看到兽王，就是说兽王又要挂一个王，应该骑着兽王倒地。我问你，蝌蚪如果吃的东西还在消化状态的话，它被打死了算什么？就吐出来了呗。就吐出来了。对啊。哦，这样子啊。就关键这当中还有很多乱七八糟的环节，比如说我招了你的一个蝌蚪，好吧，你有一个蝌蚪，你吃了我一个冰，然后把你的蝌蚪给招了，会发生什么？哎，这边一个冲击波带走了大法师。大法师可怜死了。这边应该再杀两个就没救了。这边再等待一个合理的击击时机。我们看到这边。一个北极熊。哎呀，打出了机器。那这边 Secret 是交掉了自己的比赛啊，那么在接下来的比赛当中将由他的对手小白，也就是盛家盛家对战卢小龙。